熊，你上学要迟到了。妈妈，嫁给我吗？是的，我愿意。静香，静香，爸爸，我想取消明天的婚礼。我还是放心不下呀，要是能一直在你身边陪着你该多好啊。你走了以后屋子里显得好冷清啊，不过我会很快习惯的，所以不要为我担心了。